招是杀机，没有原因也没什么征兆，画面验证海马体，告别过去像一场重感冒，没来得及给你预告，决定比闷热出现得更早，与其何惧好一起来到。我想我早就忘了，在你离开以后，即便我没有你的日子照样还是依旧孤单的每天，总是幻想你在我的左右，原谅我回去傻到相信你在原地等候。Yeah, 离开你的世界，我早就学会抛弃一切，是一张陌生的脸出现在这陌生世界。初的承诺伴随着没有你的黑夜，被风给吹灭，我们没兑现。我们交错在两个平行世界，你给的忽冷忽热，忽近忽远，不想再追问你是否有时间，在回忆坠落之前先说再见。这游戏的话是背着面的吗？你以前讨厌烟味，后来我也戒了它，算是我欠的吧，或许都变了吧，不变的还是我们当初总思念的家。短暂的时间还让余温越来越久，太多的责怪都是我嘴硬的借口，感情的浓度甚至有时超过烈酒，是我造成的一切像是没愈合的裂口。已经没有任何值得再次提起，我们都输给了爱留下的谜底，没抓住最开始拉开这几厘米，才越来越远，直到我们变成我与你。那一天的我终于明白什么滋味，像是发了疯的精神骨骼撕碎，奇怪的是我却没留下一滴泪，是愣在了原地而不想你走得干脆。我们交错在两个平行世界，你给的忽冷